最后可惜最后那还是装备差距还是那个然后我没有工具了，我也没有了，超可怜，超级徒手哎、欸！天哪！约来，约来，你后退，你后退，我不行，我不行，我已经没地方躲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想杀家里那几个比较弱的，都差一差一，很刺激，很刺激。没办法，我们现在被他守门了。对啊。嗯。装备太沉。不是，我刚想换 TNT 过去的。没有啦，刚好清没有清到巧克力的准备。TNT。清到哈吉比较困，因为哈吉好像是什么都没有。有清到团团一次，那应该有一些东西啦。對啊、他应该是就是团团的被清掉，然后就换了一套别人家里换那个对啊家里人的啦，我觉得应该是换酱油吧，酱油团的还好。哎呀呀，可惜可惜，中间有一反，可惜，主要是附魔装备没有起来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是要上来了没？那个。二零，对不起，他断线了，你怎么这样？你们知道我们那时候一直在想说，你们应该把他 pick 掉，他一直复活卡在那里，我们就只能。而且他卡位置很尴尬，是你们其中一个门的重生点啊，重生只有那一个、啊，重生只有那个地方而已啊。对，来那边很对啊，自己超级牛。他可是他的装备好硬哦，没有，那是那个。那是那个，你误会了。我还挡在他前面说不要打他，不要打他断线的，不要打他，边射边道歉，二零零对不起，你不要再复活了，二零。本机好会跑、哦，而且会跑哎。本机的那个也是超级多绿宝石，跟他每次亲人都是超关键的，超关键的东西都被亲光光，真的超会亲哎。没亲到你啊，哎呀，你才是最关键的好吗？阿纪跟团团都刚好要来一波的时候就被亲光了。对啊，我身上的神装都给团团了。对啊，那个丫丫身上的装在我身上过没多久就不见了。差一秒啊。直接没气啊！杰瑞太宅了啦，完全没办法、啊。你说我们？不好搞，大家都不宅，好更宅吧？我们家被你们挖好多次、欸，我们的那个都被你们攻破这么多，那是你们被吸引走了。要讲清，要讲一下我，因为他们三个一直看到我天空这个矿沟。哦、对，你要怪你要怪你们队友。去楼上了，那我要去挖喽。他们也尽力了，一个声东击西的概念。我矿工在上面看着他们，然后他们就一直看着我。互相，你看我，我看你。最后我跟团团在那边打，旁边酱油整个裸体。我跟你讲，我超气，我想说。十一姐在那边说：“我来了，我来了。”不是我裸体，十一姐，我跟班长说你们在打架，我从旁边隐形进去挖，结果直接饿出来，所以你真的太水了。回家去觅食啊！你死你妹！我是走到那边，然后就饿出来了。你会饿是因为那个任务你要仔细看。嗯，没看到任务，你再不看呐、啊！回家，赶快吃，赶快吃！他们过分了，直接饿出来。不哭啦，我也是常常那个隐形过去，然后就啊，他们听眼兵哦，好吧，那我就进去了。双方都很退，而且那个水一整排，我觉得还好哎、欸。现在双方都这样，现在有游泳就还好哎、欸，反而会帮助我们上去、欸，超快。往上游超快，而且对啊，我们那个火焰弓就射都没有。啊，对啦，现在版本 1.14 有游泳，啊、不是以前、啊，以前就会花很多时间，以前都不行。我们直接快速游上去，这个游超快的。对，谢谢哈吉，6666，真的感谢。那下一场的话，你们开始的那个中介箱是自己打掉吗？我们的中介箱，我没有打，我没打，我们没打，我们还在。嗯，我们不像你们啊！我们不是跟你们讲黑曜石很好用吗？啊，可是不是说双方公平吗？我们就没有去包了。哦，没有啦，双方公平都可以用黑曜石去包了。哦哦哦哦哦，原来是指这个哦。附近放黑曜石会直接消失。
对，他不给放啊，不给放。然后我们那时候想说，哎，钥匙手架哦，好强，挖掉，然后一放，哎，怎么不见了？不见了。我们就想说打字跟你们讲，让你们也去挖掉。OK。可恶，可惜，可惜。哎，如果那到后期把你们那个挖掉，不就很亏？你们这东西拿不回来了。对啊，我没放东西进去啊，我没有放东西啊。对啊，如果我们有放，你那一波偷箱子应该会拿比较少。嗯，对。可是他门口的话，偷的都不见，门口就可以用黑曜石堵，家里面核心附近不行。嗯，对啊，就可以用。啊，下一场，下一场我可以及时去多一个重生点。可以，我觉得太恐怖了，因为只有一个的话有点痛，多一个蛮重要的。每次重生，那个团团跟那个巧克力脸靠太近了，很恐怖。直接堵在面前，对啊，那个小人的脸吗？脸超大哎、欸。我觉得刚超好笑，打架打一打，然后开到那个地板门，直接变游泳，超好笑。而且，哎、欸，你知道你后来有 bug， 你一直是游上来，我走到后面你是游上来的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对，我看你就是游上来，然后打我的毛，我想说是怎样？超好笑的、欸。对，其实西瓜种子可以拿，不行，不行，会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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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试过了，都会死，我们试过了。想干嘛？没有，只是想做西瓜地雷哈。我刚开始就弄了，把那个西瓜弄很久，然后结果自己都不小心踩到就死了。想要个西瓜地雷，烂陷阱。而且他五分钟就会消失了，就只有五分钟。来吧，我们来一场天黑请闭眼吧。效用只有五分钟，就让观众进来。好，加重这点。好。我们是绿的嘛？对，我们是绿的。你要在哪里啊？看桑斯密达哈，商店吧，商店区吧。嗯，商店区，商店区感觉不错啊。有点远呢。商店门口。商店好了，也还好了。就是在那个红石，不然靠近家的那一边门口。啊，我这放这里好了，这样子。因为之前的重生点也有一个是在商店区啊，一个商店区，一个熔炉区的一个矿洞，对啊，因为那刚好是左右啊。对啊。这个其实也可以，一个矿坑前，一个商店前啊。嗯嗯。我想说啊，最后不行了，去家里打那些没装备的。嗯。就发现我装备也没了。垃圾跟酱油在打。我装备也没了，都没了，都是没装备。嗯，对啊，大家都没装备在打。被不是我们是被巧克力刷到没装备了。对啊，你们对啊，因为前期后来巧克力就是一直射你们啊，对啊，装备太强了、啊，打不到、啊。他虽然在前面一直打你们，可是他就是讲说有没有人可以支援他，可是我们这边就一直被打，我们也没有过去，所以变成就是你们那边被侵略，但是我们这边也要一直守，过不了，没有过去这样子。可以，他底下一个人就可以扛住。对啊，他一个人呢、欸。我被打到都没有武器耶，我只能用空手哎。可以打掉吧？这位那个吧，这位那个吧，这位那个吧。哇，你太及时了吧！快啊！放在，不要这样用吧，这会造成伺服器负担吧。嗯。很失控。你自己去清理它。有没有吸很多，可以多会多死几次的？第三个放哪里啊？家里二塔，家里一塔这边都上好了。我要集结石，哎，不对，露米要集结石，我那我刺客。哇！不要刺客啊，刺客好烂哦。露米不要集结石啊。我换啊，那就吸这好了。好吧，那我就集结石。突然想玩，钓鱼吗？想啊，对啊。好、啊，我继续当宅男，很宅，很宅，很宅。我当刺客去偷摸，宅宝。我被挖矿了。哎，还是我继续当矿工，在上面吸引人家注意。可以啊。我觉得对观众可以，我觉得可以。人太多了，人太多了。刚刚就有了一直对我射弓箭啊，然后一直被屏障挡下来。真的，那个屏障真的是。我就只看着他，然后他就对我射弓箭。重生点 OK， 哇，这么多，没有、啊，那是其他那个东西，盔甲架。200，网络还 OK 了吗？看来应该是，看来是不 OK 的，不行。而且啊，那刚本机的装备有防弹吗？
他不喜欢裸体吗？因为刚刚其实就是那个强武射你们还好，就是射本机跟200都感觉很痒。哦，我有用技能啊，我矿工啊。哦，对他后来用技能，他有用几技能？要重选哦。嗯、对。我难射。刺客，嘿，对，要重选。正确。然后队伍也要选啊，队伍也要选。嗯。我怎么看到有经济新职业厨师？厨师？哪里？厨师？厨师？没有，骑士啦。我看成厨师。哦，厨师。想吃哦。金矿区有没设定到？等我一下啊。刚好漏掉那一格。哎，所以红队有吗？刚刚你们有缺一格黄金吗？我没有注意到、欸，没有注意，刚刚没有去挖黄金，觉得很慢而已。我也觉得有点慢。我缅怀你，你干嘛讲这样？刚刚他说200回不来没关系，我们会缅怀你，纪念。缅怀你，我们缅怀他。叮叮，哇！刺客虽然刺客还是很热门啊。欸、你有一次进来我是刺客啊，我就摸不到你，我就两手放开了。就是我死掉那一次，对，刺客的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场地防守不好吧，家里那个一个坑进去，进攻、欸，嗯，哎呀，是 Doggy 耶、欸，这里有 Doggy， 他的眼睛有撇掉吗？一次，他头怎么？他头好光滑、哦，秃头的 Doggy， 而且可以再加一个耳朵，他再加一个涂层就好了。啊、你没有耳朵啊？再加一层涂层就 OK。嗯，OK。他很开心的在旋转，开旋转跳。这版本的红石不能换钱。哎、欸，对耶，二代的不行，一代的可以，就可以用。所以那个时候红石洞就是都会固定有人去挖，因为都可以换东西，换、铁。对，然后铁再去换这样。现在就只能拿来买弓箭。换铁嘛，挖铁，换铁兄弟。瓦铁吧，瓦铁，你是瓦铁嘛？瓦铁，瓦铁，铁。对，我刚没结界是办法，结界放在家里就好了，就射不进。对，嗯，真的。家里的那个楼上重生点啊，嘿，有没有人都没办法用箭矢往上射。他有那个、啊，有屏障、啊、保护，就我屏障、啊，我那时候射你们上面来了，就一直射不，就一直被挡住。没有你们是对啊、嗯，这里原本的界面一是全部实心的啦，是那个屏障实心的，只是我把它改成就是中空，哦，复活区。行啊行。很职业啊，那我也来当矿工。啊，还有人没选，那我要去上厕所。我要选，哎、欸，那我也要去上个厕所。我刚想说，要不要10点再去上？好啊，10点啊，10点再上啊，先去上个憋尿去。别介事。好，游起来。不知道玩什么哎、欸。想玩什么都玩啊。有什么想要的职业可以跟我讲，看能不能做出来。厨师吗？厨师？拿菜刀丢人吗？丢西瓜。还有蒙多吗？那叫神经病了吧？蒙多会得力量3啊。神经。啊。拿菜刀，网路又爆啦！又爆了，我的、没有开台而已。然后他又爆啦！看来是双开本哦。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，是聊天室爆而已。哦。我想说，我一整场聊天室都没人懂。然后看到实况台上，哦，有人在打字，可以。那就来咯，好，来，来，奥林又离开了，我这场怪怪的就先不玩了，一路好走，快一路好走。
我记得带你爱吃的东西去看什么东西、啊。好，那就来喽。好，好，打刀 ，Go！ 耶、穿，我要当姜太公了，钓鱼喽，钓鱼喽。搞家里的可不可以挖？家里铁，你说铁矿、铁砖、铁矿，那个什么，铁砖，铁砖可以吃到，可以的。哇，这个职业技能是什么了？没有技能，没有技能，你不要想。那你就是白天你是废物，你拿在手上他们告诉你的、拿在手上他们告诉你的。哦，那只是给我干嘛？这是给你看啊，让你以为有技能，让你以为有。每个品大家都给吗？每个东西都要有那个说明啊，不然你被告怎么办？有人想吃西瓜，有人想吃西瓜、我们看到几个，这次会恶作剧哦。分一点，我想想，绝对分你三颗啊，不对哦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那请问结界师的经验值被吸走了啊？你们应该吸走了。给你一整套。好、哦，谢谢你。满满的经验，好痛哦。等一下，附魔台跟铁砖我都吸喽。好。铁矿，我弓箭怎么那么痛啊？原来打架是吧？家里有人，家里有人。在打架。矿坑。嗨，打不打？我来，我打架。矿坑，好了，其实我好像还缺一点点。快来啦！都挖掉就是，那就不需要有二楼。我排队。不要把二楼拆了，排队吗？对啊，刚小雨一直从二楼来。排队领物资。哪有物资？只有几次而已。